哎呀，我这几天不是老毛病又犯了吗？你就不会憋着呀？我这不是天气凉了，你凉了你就在这里给我咳嗽啊？你不知道你咳嗽我都睡不好的呀！我跟你说，你要是再给我咳嗽一声，我就打死你！儿媳妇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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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我好饿呀，你给我拿点吃的吧。你饿你忍着呀！儿媳妇儿，我快饿死了，我求求你了，给我点吃的吧。叫我干什么？你给我点吃的吧。想吃是吧？给，哎，想不想吃呀？想不想吃？吃啊！还饿吗？要是饿的话，就把它给我吃了；不吃的话，就死了。就等着饿死吧！哟，还真不吃呢？起来！给我吃！给我舔！给我舔了！神经病！你在干嘛？你这是在干嘛？我给咱妈闹着玩呢。闹着玩？这是闹着玩吗？我你把咱妈都往床下拖了，这还是闹着玩啊？那还不是因为咱妈妈，她总是咳嗽，我睡不着。你说我白天还要上班，这还是咱妈的错了是吧？你敢打我？我打的就是你！你我告诉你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你打我可以，不能打我妈！你们给我等着！等着是吧？我等着你！滚出去！妈，你没事吧？妈，对不起，以后有我在，再也没有人欺负你